就可以放假回美国了。哎，你是不知道啊，自从我们全家齐心合力赶走了舅舅，现在一家人在一块儿啊，特别和睦。我爸每天过得很充实，还有心情写诗呢。这个明成啊，不光还清了家里的钱，而且还出了60万，说是给咱爸买房子出一份力。名誉表现也不错，他跟家里的关系啊，也不再那么冷漠了。我觉得这一切啊，跟我的努力分不开。 喂，菲菲，你在听吗？恭喜你啊，终于变成了一个人人都夸的孝子。不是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，我们母女就不拖累你了，你就好好的留在国内尽孝吧。我知道，你一个人带孩子。 确实挺辛苦的，宋明哲。这样的生活我已经撑了很久了。我以为我会很强大，我曾经还奢求你会回来多陪陪我和宝宝。但是你的脑子里只有你们苏家，根本就没有咱们这个家。 我也不想当一个恶人，去阻止你维护家庭团结。我现在已经习惯了咱们这个家没有你的生活，习惯了别人把我当单亲妈妈看待，也习惯了我又当妈又当爸，一个人照顾小咪。所以咱们这个家有没有你都无所谓。 从今以后，我是怎么教育小蜜的，还有我们是怎么生活的，还麻烦你不要过问太多，因为你根本就帮不上忙。菲菲啊，能不说气话吗？我没说气话。你下个月放假回来，我们就去办理离婚手续吧。